南坎那边吗？桃园的？桃园公园在桃园火车站那条前面而已。好，桃园火车站好，上线，上线，上线。桌面上线，对。好，放大一下，地图放大，放大一下地图。好，停，不要做，不要动，不要紧张，停，不要做。好，取消。移下来一点点，不要让那个挡到。来手机最上面的功能列滑下来，我看一下设定。等一下。好，滑回去。好，放大一下地图。好，那个旋转的符号，左上角那个旋转的更新的符号按一下。等一下，不要动，不要动，不要紧张。你是这样有单来？有，那单来很快。是让你吓到吗？对啊，怎么那么快来？你不要紧张，拜托，我在观察。我现在不动，我说移动，取消。你应该看得出来，第一张单跟第二张单是两个不一样的吧？看得出来吧？看得出来，好，很近，他们很近。好，再放大一下地图，我再确认一下。好，停，不要动哦。那个左上角那个更新的符号再点一下。有点到吗？有啊，点啊。好，右下角那个卫星对，不要动。好，没动。第三张跟第二张有一样吗？在附近而已，都几百公尺内而已。三张都几百公尺。都是不同订单吧？对，不同。好，来，请问一下，这个结果跟你当初一直问说是定位，我这一台我也不知道它叫做定位，但是这个结果满不满意？满意啊，还蛮快的，是不到1分钟就来。来，因为我不知道你之前有没有去，好，先取消一下好了，你先下线一下好了。好啊。不然你这样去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发现我给你的案例啊，你应该有听到我对很多的客人说取消啦，你有没有觉得很奇怪？有。你有单就有资格取消，你没单连想取消都没有资格。当然了。这个也是属于你说，我不知道你之前是有去，来再回到熊猫那个地图那边。好，等一下，你之前有去玩过别家的工具吗？有吧？来，请问一下。我用苹果那，定位宝贝。来，选一下定位宝贝跟这一台，你定位宝贝绝对玩的比这台多嘛？定位宝贝比这台差别在哪？它只是要可以移动到热点去，可是我好像也是移动到热点去呢。可是进山量有差呢。可是对啊，是让你觉得你那时候一直问说，这是定位，我就不习惯回那种什么定位不定位，反正我就知道这台手机它就是比人家好嘛。跟你说的定位宝贝跟这一台手机，你有没有觉得很莫名其妙？对，就是定位宝贝不会给单，这一台呢？这一台会一直强制给单。所以这就是你一直问我的，你问了将近几个月了，有吧？有，那时候因为不晓得这台功能是什么。所以你看哦，你那时候问这个问题，我问到已经不想回答你了，所以等同说，你说定位宝贝也是移到那边嘛？我刚刚的动作是不是也是移动到那边？对。为什么两个结果让你觉得差一点点，还是差太多？他神器吧，应该就是神器，接单神器。这就是属于你们有时候为什么我这么说呢？很多人一直说这是这台就定位，我不知道它叫做什么定位，我就知道它有单就对了啦。反正它也是移动到那边，但是每一个工具的设计的原理本来就是跟别人会不一样，所以你们有时候一直有些人说琢磨这是叫定位是叫什么？我说这一台叫做吸炮神器，可以约到真梅的打炮的神器。这样听起来好爽，但是不是重点嘛？所以等同说有些人一直问这个问题，我们真的听了。不想听这种，这叫废话。对，废话。好来，因为好，让我再知道。好来，再右下，好来，我这边也先说一下哦。假设